Hello， 同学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谭老师。那么你们看到的这一幅图，应该知道今天是听故事的时间。今天的故事呢，叫做《爱打嗝的斑马》，来自英国的大卫麦吉，由这个刘样所翻译的这个故事。那我们就来开始咯。图片里面你们都看到吧，有一只斑马和一只猪小妹。爱打嗝的斑马，这是它的扉页。你们知道这是什么动物的条纹吗？爱打嗝的斑马，文图英国大卫麦吉，翻译柳样。动物们都很喜欢玩，妈妈，一起来玩吧！他们喊道。很好玩哦。不了，谢谢，我很忙。斑马回答。它是一只很严肃又庄重的斑马。一天，斑马不停地打嗝。天哪，真是太看了。他自言自语。不用在意，我应该出去走走，可能就不会打嗝了。斑马你好，胡小弟说。早上好。斑马也和胡小弟打招呼。你在打嗝呀？胡小弟说。不用担心，我知道一个方法。屏住呼吸，闭上眼睛，按倒序念26个英语字母。听上去很蠢，斑马说。哟嘿，斑马！猪小妹叫道：“和我一起溜冰吧！”早上好，猪小妹。你在打嗝呀？猪小妹说：“我知道一个不错的方法，将头埋进两膝之间，倒着喝一杯水。”谢你，斑马说。那样太不严肃了。看，斑马在不停地打嗝呢。小小象对大大象说：“我打嗝的时候会单脚站着，然后蹦起来，啪嗒啪嗒啪嗒，直到好为止。”我也是这样。大大象咧着嘴笑了。不过明显我不能斑马说。这时，斑马遇到了鳄鱼哥。和我一起投篮吧，鳄鱼哥说。不了，谢谢你。斑马回答。咦，谁在打嗝呀？鳄鱼哥说。我有一个相当奏效的方法，身体倒立，两腿夹着球，哼唱叽里咕噜咕隆锵，每次都很有效。我相信。斑马刚说完，又打了一个嗝。就在这时，奇怪的事情发生了。斑马不停地打嗝，它身上的条纹也不停地变化。打嗝越厉害，身上的条纹就越靠拢。可是它自己一点都没发觉。幸好遇到了鸭夫人。斑马，你还好吗？鸭夫人问道。你看上去真奇怪。你是说声音很奇怪吗？斑马说。因为我在打嗝呢。我是说看起来很奇怪，看看你自己。鸭夫人说。哦天哪！斑马大叫起来。发生了什么事？我看起来真糟糕。我那漂亮的条纹，当初就该试试他们的办法。斑马自言自语。胡小弟的方法是什么来着？记不清了。他急急忙忙地回去找胡小弟。
在胡小弟家里，斑马深深地吸了口气，闭上眼睛，背起了英语字母来。ZWXV， 不对，是 W。哦天哪！应该是 ZYXWVUT。RS， 不对，是 SR。在一旁的胡小弟咯咯地笑了。斑马睁开了眼睛，没有效果。斑马叹气道：“我要去试试猪小妹的方法。你知道，这一点都不好笑。我觉得很有趣啊。”胡小弟笑着说：“等等我。”猪小妹递给斑马一杯水，说：“把头塞进2个膝盖之间，倒着把水喝下去。”斑马坐下来，喝了几口，忍不住咳了起来，还结结巴巴地说话，又不小心被呛到，最后还是打嗝。真的没有办法，好像更麻烦了。斑马微笑着说：“试试小小象和大大象的方法吧。”妈妈，我来教你。小小象说：“一只脚站着，然后蹦起来，啪嗒啪嗒啪嗒，直到好了为止。”斑马跟着蹦了起来，啪嗒啪嗒啪嗒大家都笑了，斑马也咧着嘴笑了。真是没用，再想也许鱼哥的叽里咕噜能让我不再难看。先倒立，鳄鱼哥说，2腿夹着球，然后哼唱叽里咕噜。斑马忍不住笑了起来，其他动物也跟着哈哈大笑。你还笑的话，就不起作用哦。鳄鱼哥咯咯地笑着说：“我忍不住。”斑马说着，跌倒在地，仍然笑个不停。大家笑得很大声。鸭夫人过来看看怎么回事。他不能一直这样打嗝，他对大家说。然后他压低声音，悄悄地告诉其他动物应该做些什么。斑马被突然泼来的冷水浇了个透，一下子止住了笑。这就不好笑了，他说，一点都不好笑。不过斑马不再打嗝了。我的方法起作用啦，斑马没事了。鸭夫人说，太棒了！所有的动物都欢呼起来。可是没有了条纹，我感觉怪怪的。斑马说，身上的冷水让斑马禁不住发抖。接着他打了一个大大的喷嚏，就像变了一个戏法，斑马身上所有的条纹都回来了。不打嗝了，条纹也回来了。斑马开心地说，谢谢你们。斑马，你好像感冒了。胡小弟说，我知道一个不错的方法。我也是。其他动物一起叫道。我也知道。斑马一边笑着回答，一边和他的朋友招手拜拜。斑马很快回到了家，洗了个热水澡，躺进温暖的被窝，喝着一杯热饮，美美的想着，我们明天玩什么呢？好了，故事就说完了。到底斑马为什么它的条纹会从一条一条变成不见了？又是为什么会从这个本来没有条纹的情况又变为条纹了呢？他跟他朋友之间
跟我们遇到了胡小弟啊、猪小妹啊、亚夫人啊等等这些朋友们之中啊，有发生过什么事情呢？大家呢可以跟爸爸妈妈、朋友、兄弟姐妹来聊一聊。你们打嗝的时候又会想到什么方法呢？好，那么故事就到这里结束了，谢谢大家的聆听，希望下次还有机会和大家一起来说故事、听故事咯，拜拜。